的事情自己做。森林幼儿园现在静悄悄的，竹兜和朋友们都在安安静静的睡午觉。该起床了。下午好。下午好。我会自己起床。我会自己穿衣服。悠悠、塔塔会自己的事自己做，真能干。我会自己穿鞋。下午好，我会自己上厕所。球球和竹兜自己的事情自己做，真能干。图图该起床了。真糟糕，图图好像尿床了。没关系，下次记得自己上厕所哟。现在该起床了。我会自己穿衣服。别哭了，你看我。穿好了。糊涂，这样穿鞋。嘿，右脚，左脚，不对。左脚，右脚，穿好了，穿好了。竹兜和图图都会自己穿衣服、穿鞋子，真能干。亲爱的宝宝，要学会自己穿衣服、穿鞋子，自己的事情自己做。